我们先看啊，中东失控风险有没有升高哦？因为现在联合国也在示警哦。那么，但是这个美国的因为美国去轰炸伊朗3处核设施嘛，对不对？但是目前看起来，英欧日韩澳是一面倒支持美国，所以就变成是说，也许伊朗想要站出来呛，可是发现局势不对，因为可能会被围殴，那会不会就算了，装孙子好了？刚开始还想要干嘛，然后后来想一想看大家都这么坏，算了哈。但是呢，未来有没有可能这个危险局势升温？大家还是要稍微处于一个警戒的状态啦，因为我觉得这个我们也不敢说一定会或不会哈。好，不过油价的观察很重要。你看这个亚洲盘一开，油价就跳空又上去了，跟我们之前在前面在讲说，有吗？好像你看，油价打下来啦，对不对？油价打下来啦，所以这里你就要特别注意，因为前面的这个上影线的高点也被突破过去了，所以代表大家还是有在担心，对不对？哦，那油是中东油价，所以担心的会是什么？通膨的问题嘛。那原本导致股市震荡的就是关税嘛，关税其中背后还有一个讨人厌的也是什么？也是通膨的问题嘛。所以中东局势，伊朗的搅局，其实对这个美国来讲头很痛啊。为什么？因为这个关税那就更快解决，而且甚至不能拉高了嘛，对不对？要不然你这个双重利空之下，一个是油价，一个是关税，那通膨还得了？所以不行了。所以这样看起来，关税会不会最后就是糊弄人呢？现在会不会最后就是中国30，其他国家就是死了，对不对？而且最后说我给你1年的时间，好好的去降低非关税壁垒。那如果这样不好吗？其实美国有没有达到它的目的？它可以带来4000亿美元的收入啊，因为有10%关税壁垒我们就来处理嘛，边处理嘛，对不对？那贸易伙伴说才10%，后来就没事了嘛，对不对？那如果这样的话，可能冲击有限，那所以就会变成关税的问题没那么严重，那中东的局势也没有扩大，那就还有机会整个美国市场股市也好，债市也好，就还有机会。那如果在这样的情况下，当然对台股来说压力就比较小，所以注意一个中东地缘的一个风险后面的变数。那观察了，我刚才也跟各位讲了几个重点，包含台币的汇率，还有这个外资的期货部位、现货部位的一个观察，对不对？那对等关税现在7月8号大限将至，当然我觉得市场越靠近那个时间点，去进场投资的意愿会低，甚至可能会有一些调节的压力。但是如果之后的税率就真的就是落在10到20%，甚至还有一个宽限期、缓冲期的话，那实际上对股市来讲就会是利多了。那因此我们在画的过程当中，我看我在哪个画面，好，等一下我再来画给各位看。好，那台币升值汇损的情况要注意哦。第三，这个是很重要，这我之前就讲了这工商时报的一个新闻讲到这个第3季可能旺季不旺，这就我之前讲的，因为大家都提前拉货，这个后面的影响你就要特别注意哦。那当然还有一个小细节一定要特别去观察，因为今天的这个价差是多少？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一个价差是 259.02， 那就算260好了。259.02就259.02，为什么要算260呢？好了，这样就259了，就259嘛。好，那这259你来做观察，实际上没有价值，没有逆价差，因为7月第3周台指期结算，
所以期货的合约必须要先反映，然后随着加权指数逐步的除息，然后真正反映去追上这个台指期的一个点数，就是价差的一个收敛。这个我们把它叫做价差的收敛。当然收敛有很多种啊，现货除息点数往下走，那期货往上，那这个价差就会收敛。那你去看我们刚才讲上个礼拜五的时候，我们提醒大家要小心，有没有？我们说400点扣掉250、260，还有100多点，小心今天的一个盘势。果然今天确实开低，对不对？但是呢，你会发现现货开了以后，慢慢盘势收敛，最后逆价差落在哪里？259点，而目前待蒸发的点数大概在260.61附近，所以这意味着今天实际上怎么样？没有逆价差。那所以如果没有逆价差的话，那或是逆价差实际上没有想象的多的话，因为待蒸发是233嘛，已蒸发3738，这统计到6月23嘛，所以如果我用233去算的话，那也不过30几点的逆价差，那其实很小的。这种逆价差其实对我们在看盘来讲，它是几乎50点以内的，几乎可以忽略的。那这代表什么意思？代表礼拜五的时候，大家对于今天的盘其实并不看好，就期货。但是今天这样看起来，整个逆价差大幅收敛，反而跌下来以后，会不会今天外资？因为我现在看不到外资期货空单又回补了呢？不然怎么会空单？为什么会逆价差收敛的这么多呢？这个都是未来要去观察的细节那7月的合约、8月的合约，这都是要去影响这个台指期跟现货之间价差的一个原因。那随着除权息结束以后，那这个价差自然而然就消失了，所以后续的一个观察，基本上后续的一个观察坦白说，战争的冲突对台股来讲都比较短线比较偏短期的但是重点我还是在观察的是会不会关闭荷姆兹海峡，因为伊朗的议会是同意的那一旦关闭，油价的上升，它带来的影响那就是通膨那通膨回升的几率就会变很高那这个时候要小心，所以油价是我们后续观察的一个重心。那关税随着7月8号缓征期到，我们刚才已经讲，会不会最后反正中国就30加25就是55%，其他国家10%，那这样就没什么问题了。那半导体关税呢？大家很担心啊，记不记得有一期节目我早就讲过了，什么时候才会公布？明年的第一季，所以这一段时间问题就不多了剩下只有实际库存拉货的情况，订单拉货的情况会去影响到整个股市的变化。那7月除息旺季，大盘要蒸发260点上下啦，因为它那个实际真会一直变化嘛那所以推升指数不易，当然进入了5之1之势。如果我今天是一个5之1的行情，那它一样会有1、2、3、4、5，对不对？所以接下来还会有一个第5波的上扬，但是你就要去注意了，有没有可能就要出现了所谓的5之2的修正？那5之2修正的时间会落在哪里？到时候持续 follow 我们的节目，我再来跟大家讲，好不好？那当然，短线上涨多的个股、爆量黑 K 的股票，你一定要减码啦。跌破密集去支撑的，你要减码啦。当然，甚至你要去追空它，可不可以？我觉得也没什么太大的问题。这个未来陆陆续续我们会去帮各位分辨哪一些涨多高档爆量黑 K 的股票你要卖，哪一些跌破密集去支撑的你要卖。那当然，如果它是有基本面的，我可不可以用另外一个比较长线的角度来看，反而逢低我来找买点呢？产业龙头股，对不对？低本益比嘛，那为什么不能逢低来承接呢？高价股呢？千金股呢？
千金难买早知道。各位去注意哦，这一段时间其实投信在做什么？投信现阶段的操盘几乎都以高价股为主，因为好买嘛。这个我之前就讲过，我说这个是好买的情况，对不对？哦，所以高价股后续强弱的观察是一个重点。那当然题材，尤其是波段的，你当然还是以 AI 啦这些高股息为主。但是如果你说，我短线题材包含暑假旅游啦、油价受惠了啦，就会是你去观察的重点哦，就会是你要去观察的重点。喜欢我的影片吗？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你将会持续收到精彩的影片内容。更重要的事情是，让古怪教授带着大家一起飞吧！赶快加我的 LINE 小老鼠 GP520，掌握第一手标股的资讯啊！摩尔证券投顾0800668085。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